我们现在介绍此车为 New Vito 宾士车款最新款，升级专属的高清360环景。我们现在实车安装完成，介绍给我们宾士的车友，给您一个参考。有兴趣都可以洽询我们新店和义汽车音响，详细为您介绍、规划、安装服务一次到位。我们现在安装完成，一样是保留原厂的萤幕式样，不会改变，专属专用。我们看一下左视，打掉，自动切回原本画面；右视，打掉。我们看一下倒车。很漂亮，而且也支援了原厂的轨迹动态，所以升级后原厂的系统都不会改变，直接升级即可。完整保留原本的系统，而且我们想要如果强制看环景的画面，警示灯，这边我们切换2下。就可以切换到我们的环景画面，也可以支援触控画面，很方便。所以想升级的车友们都可以洽询我们新店和义汽车音响，详细为您介绍、规划、安装服务一次到位。此车为最新款的宾士 Vito 升级专属的高清360环景。倒车，各个画面可以让我们看得一目了然。因为车子比较大台，所以车友装了专属的360环景，四周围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，很明朗，很漂亮。不管是停车、过小巷子、会车等等，都很清楚。有兴趣的车友都可以洽询我们新店和义汽车音响，详细为您介绍、规划、安装服务一次到位。而且我们此车也可以加装安卓影视盒，让我们可以有多媒体的影视功能。安卓影视可以上网 YouTube 啊、网络电视、网络电影、网络追剧等等，都可以让我们一次到位，而且也有正版导航可以使用，很方便。有兴趣车友都可以直接洽询，我们都有实际商品可以为您介绍、安装服务一次到位。更多的实车安装影片都可以在 YouTube 上面搜寻和义汽车音响，为您详细介绍、规划、安装服务一次到位。